迎再度回到非凡大探索。接下来我们要带您来到高雄的美浓商圈来逛一逛。首先来到这个客家聚落呢，一定要先尝尝道地的客家美食，像这道炒板条，香气的灵魂在于肉丝还有油葱酥，大火快炒之后香气逼人，板条的口感 Q 弹，非常入味。另外这一家的草仔粿，内馅是炒香的萝卜干、虾米、油葱酥还有猪肉，滋味吃起来很咸香，而且口感很清爽。这里很多店家现在配合有振兴3倍券，寄出了各式各样的优惠活动。除了尝美食之外，夏天来到了美浓，还可以体验飘飘河、随波逐流的沁凉畅快，大人小孩来到这里都可以玩得非常尽兴。爆香肉丝、大火快炒板条，散发阵阵油葱酥香气。翠绿的野莲在锅中翻腾，尝得到清脆。一道道客家美食，成为来到高雄美浓商圈不能错过的美味。它这个板条讲起来炒的也是蛮有功夫的啦。那吃了以后感觉上 Q 弹，有嚼劲。位在狮子头水圳旁的板条店，第2代的钟仁正传承妈妈手艺，让板条的纯粹米香不会间断。我们小时候是一直在帮忙，帮忙做这个板条呢，是有记忆犹新因为妈妈也走了，我们就把它延续开花。客家话来讲的话是毛巾毛巾，因为它的形状很像那个我们洗脸的那个毛巾。那这个毛巾呢，我们客家话叫做面趴味，那就这个板条的形状就很像那个面趴所以说加一个板，就叫做面趴板。你看这个爆香蛋炒板条油葱酥是香气来源，尤其是那个肉一定要炒给它香。香的时候，这个板条还有猪头酥这样下去，味道就会出来。最先开始要用大火，再来就要变小火。炒板条香味弥漫，搭配爽脆的韭菜和豆芽菜，加上软嫩肉丝，丰富的层次。QQ 的板条保有一点点嚼劲，越咀嚼香气越浓厚。QQ 还有湿的味道又不会太咸，真的很好吃，有美浓的味道。钟仁正卤猪脚特别用炭烧的方式，它的温度很柔和，它煮出来的那个猪脚就特别香，特别好吃。还有蒜头，还有冰糖、酱油，这是最具备的条件里面的那个要添加的材料。猪脚在煮的过程当中，你一定要看着它因为你一离开还是怎么样的话会烧焦，这很重要，烧焦味道就不好。炭烧猪脚香气特别迷人，炖卤后的猪脚胶质丰富，入口微微黏嘴，依旧保有 Q 度，不会太过软烂，有这种嚼劲的感觉，是个 QQ， 味道又好，那个甜度、咸度刚刚好。高雄美浓特产的野莲，口感要嫩，炒制时间是关键。65公分到75公分这之间的那个野莲都真的很好吃因为它很嫩，尤其在炒的时候，它不能超过20秒，你要火候要大材料都准备好，就一下子炒了以后就这样就好了。炒野莲鲜绿的颜色，口感脆而鲜甜，味道十分清爽。老萝卜鸡汤，5年的白玉萝卜炖煮入味，汤头没有咸涩口感，反而醇厚，滋味回甘，鸡肉鲜嫩不会柴。享受美味的同时，店家配合振兴3倍券也寄出优惠方案，消费1000块我们都有那个赠送老萝卜最起码3年的老萝卜。有1包送给他们。客家美食中，米食占了不可或缺的角色。其中这家果店卖起草仔粿、客家菜包和各式果类，当地屹立超过30年，即便没有招牌，好滋味依旧，口耳相传。草仔粿那个皮，那个米食的皮，那个有特别香气，所以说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这边。
70年次的陈志伟熟练地包着草蛙粿，包进自己炒的配料：萝卜干、油葱酥、虾米和猪肉。他从小就看着爸妈做米食，大学毕业后，爸妈年纪大了，他干脆回家延续手艺，一包一捏中揉进传承的使命。嫩绿的草蛙粿外皮，在夏天是用鼠曲草做成，有淡淡的香气，爽脆的萝卜干内馅鲜香不油腻。白皙的客家菜包，外皮软中带 Q， 尝到原始米香。品尝完美食，一定要来体验美浓的飘飘河活动。这座狮子头水圳，平日作为农田灌溉用水，到了夏天就成为天然的戏水池。尽管天公不作美，但不论大人小孩，坐在橡皮圈上，还是玩得不亦乐乎。好玩吗？好玩。飘飘河这个活动是以前我们小时候常常在玩的，后来我感觉到说是这个文化不要被遗忘掉了，所以说还是要把这个传承，让它亮丽，这个飘飘河会更好。这样，寻访美浓商圈，感受质朴人情味，傍着美浓湖畔，悠然美景映入眼帘。探寻白马名家，这是清末美浓下庄地区的教育设施，体会在地人文荟萃。像我们美浓有历史建筑，我们百年水桥，再来还有我们的三级古迹。三级古迹就是禁字亭，我们美浓人就是把这个文字啊，很对它的尊敬，就把这个些文字拿到禁字亭去烧。禁字亭是清代由民农庄子弟集资建造，倡导禁习字纸的文化。而在美浓，不止传统古迹，还融入地方创新。文青小店里用无毒柠檬搭配手作爱玉，透出清新滋味；或是结合在地食材的面包店，都可以看见新生代为土地的付出。年轻人回来有让他们有一个点，再开一个店，而且美浓老街它早期是真的很有名。那因为我们时代的变迁，那政府现在有在重视这个区块。那鼓励年轻人回来到美浓永安路，也是老街，年轻人回来的话会越来越棒。依山傍水的好风光，除了细细品味客家美食，还能来场古迹巡礼。而文创小店的兴起，也为高雄美浓商圈注入新的活力。欢迎大家来美浓了。